嘿呦呦呦，hey, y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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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本事的废柴们，给我站稳，听好！嘿呦呦呦，没本事的废柴们，给我站稳，听好！这是内燃机总冠军八十八度矿底，在表下层说唱的黎明，给你们带来震撼心灵的陷阱。 孤独的孩子看头顶的月，冷漠的城市飘冰冷的雪。 沉默、沮丧，看不得眼前这残破景象。要守护你，要守护他。无有的女王说空虚的话。生自地下也成长于地下，命令却让他回不了家，顾不上尊严，顾不上生死，只想去找他的爸爸妈妈。一点点火，一点点光。深夜，他决定逃出这地方。病痛和饥饿在不断的呼喊，他咬着牙逃离了城市中央。滴滴答答，滴滴答答。黑暗中伸出了他的爪牙。无助罪屏住气，不发出声响。心惊跳快，窒息，受不了煎熬。寒风吹过，银光闪烁，难以强撑的意识减弱。大雪纷飞的夜，闭上了眼，爸妈的声音。 开始渐行渐远。贝鲁伯格的夜，谎言藏不住很远。那女人冷着眼，旁观发生的一切。嗯嗯、贝鲁伯格的夜，谎言灭不了火焰。嗯嗯、她最后的笑容，预示着黎明将现。耶耶。